十几年前，有个小丫头跟我说，靖南长丝花清雅俊丽，花开之时胜若繁星，花香十里。那时候我少年心性，便找人寻了起来，在东宫栽了满园，想着花开之时给小丫头个惊喜。后来小丫头离开了京城，我便把花种撒在了这里，想着有一日小丫头若是回来，不会太孤单。是指不沾阳春水的太子殿下居然在这里挖坑填土，这样子真是叫人难以想象。是啊，那几年每次来种花，我都得让吉利把着门，生怕有人看见我这个堂堂太子满手满脸都是泥巴。真想不到你为我做了这么多。